吧？某些人啊，论说瞎话，我承认你是中国第一，你是中国第一，这点我认了。你们应该知道我说谁啊？我铁服，大大的服，服了。我一开始特别生气，一开始我忍不住的，我都要，你知道，找过去，我都要。但后来现在已经没办法了，现在就这样。你说那还他们还能怎么样呢？对吧？他们也只能是这样了，对吧？我只能送上他我最新出的那首歌了，对吧？你疯了 boy， 我只能放这个了，送上他这首歌。再这么说，我会给你嘴巴上锁的，给你嘴巴上锁的，给你嘴巴上锁的。